就像堆积的柴烧。最近系人问，如果买 apartment 或者 townhouse 嘅话，系咪应该买啲冇 rental restriction， 即系冇出租限制嘅大厦或者小区，又或者越少限制越好？这个都系因人而异嘅，因为有啲客人唔系长期定居温哥华，所以如果是有 rental restriction， 即是有出租限制的大厦又或者小区，就可以帮他们合理地避开了这个空屋税。对于买来自住的本地客人来讲，如果是没有出租限制的小区或者大厦，出租的户数较多，人口流动也都会大，保养自然就是会没有那些有 rental restriction 的大厦或者小区那么好。而且因为出入的人多，大厦折旧的程度也都会快，所以小区的保养和维护的费用自然就会提高。冇出租限制的小区和大厦，对于一些买来自住的客人来说，未必是一种优势。但是如果你是纯粹以投资为目的的话，当然是越少限制越好。所以根据自身情况而揀适合自己的物业是非常重要的。如果你有任何关于地产的问题，欢迎留言下方，我都会一一解答你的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